这是佛山第3条有轨电车——南海有轨电车4号线里水示范段，简称里水有轨电车。截止2024年10月底，佛山市南海区国有资产监督管理局回复小编：第一，项目完成总投资约45%，土建工程完成约68%。第二，受征地拆迁、管线迁移等工作影响，建设进度稍有延误，开通时间暂不明确。第三，项目的运营主体暂未确定。第四，里水有轨电车项目全线除下穿里关路、里河路采用隧道结构形式外，其他路段主要为路基段，与市政道路交叉也是采用平面交叉信号控制的方案。为解决有轨电车与市政道路交通通行安全及效率，交叉路口的信号灯控制计划采用有轨电车信号优先等方案。第五，有轨电车项目主要采用半独立路权形式运营，暂时未有相关改造成独立路权形式的计划。